您好，谢谢收看《东方纵横》，我是东方。今天你我身处一个大变局的年代，这个大变局跟中国息息相关。过去40年来，中国的经济高速增长，从1992到2022年，中国人均 GDP 从400美元攀升到13000美元，30多倍的增长。40年，这可是一代人、2代人的时间，很多概念和认知都已经固化了。俗话说得好，由俭入奢易，由奢入俭难。当中国经济从高速发展到大萧条，到80后、90后、00后、10后所熟悉的生活方式突然颠倒，这种变化是巨大的，结果也是难以想象的。这就叫由俭入奢易，由奢入俭难。中国城市化，几亿人从农村转移到城市，这是一条单行道。中国不可能再农村化。过去40年，中国之所以有如此高速的经济发展，很大程度上是开放了国门，中共下放了部分经济权利，从计划经济向市场经济过渡。这一进程得到了欧美和大部分发达国家的支持，他们进行投资、提供贷款、转让技术，并拥抱中国加入世界贸易组织。可能出于和平演变的动机，也可能是抱着瑕不掩瑜的心态，他们对中共的一些恶行劣迹视而不见，什么漠视人权啦、污染环境啦、盗窃知识产权啦、不兑现加入世贸的承诺了，等等等等，就装作没看见。自由社会这么做，一个很主要的原因当然就是和平演变，希望中国经济发展后能培养出中产阶级，得到经济利益的中产阶级必然会争取政治权利，通过这种内生的本土的力量推动中共政治改革，最终实现自由、民主、法治。而且这不是理论哦，已经有成功的经验，台湾如此，韩国如此，菲律宾如此，这些深受中国文化影响的亚洲国家如此，为什么中国就不能重复呢？另外一个很主要的原因就是自由社会的商业利益集团，他们看中了中国源源不断的廉价劳动力，他们看中中国这个巨大的消费市场，这是一块处女地，谁先进去，谁占先机。第三，自由社会相信，一个在经济上越来越发达的中国，又是因为在现有的国际秩序体制下受益的中国，必然会保护现有的国际秩序，成为国际社会负责任的一员。事实证明，他们错了。当中国产品蜂拥而来的同时，是发达国家大量制造业工作的流失，工业重镇变成了生锈地带。当中国消费者越来越有钱的时候，中国的市场仍然向世界关闭。在中国投资的外资企业发现，他们的合作对象变成了自己的竞争者，不但在中国市场竞争，还竞争到国际市场。这些竞争者背后有中共国家队的支持。随着中共放弃韬光养晦，自由社会惊讶地发现，中共要挑战乃至颠覆现有的国际秩序，要另立一套一个以中共独裁为榜样的专制体系，一个能集中力量办大事的体制。所谓的中国制造2025、中国科技2035、中国标准2045，这就叫东升西降。很多人认为川普上台导致了美中关系的恶化，是川普挑起了贸易战。其实从更宏观的视野看，当自由社会普遍对中共失望，普遍有被你骗的氛围中的时候，川普的出现属于是顺应时势，换一个人也会这样。特别是川普执政后期，新冠大瘟疫爆发，尽管中共一再否认，甚至传播是美军散布的新冠病毒，但全世界都把中共当作始作俑者。中共在调查病毒起源问题上的销毁证据百般阻挠，更是让国际社会怀恨在心。现在的拜登政府就沿袭了川普的抗共政策，要脱钩，要去风险化，在科技上掐中共的脖子。现在中国经济开始衰退了，表面看呢是发达国家要跟中共脱钩，其实它的底层逻辑是中共发展经济的模式走到头了。这个模式曾经给中国经济带来高速增长，同样这个模式也注定了经济萧条的命运。成也萧何，败也萧何，这个萧何就是国有经济模式。改革了这么多年，仍然没有摆脱国有经济的模式，最终被这个国有模式拖垮。
今天人们都听惯了经济三驾马车的说法啊，出口、投资和内需。其实，在不久的过去，就2驾马车：出口和投资。出口渐渐被国有企业代替，背后是国家队在支撑；投资几乎也是国家队主导。用习近平的话来讲，叫集中力量办大事；要叫我来说，就是兴奋剂的模式。就像在体育赛场上一样，吃兴奋剂来得快啊，一吃就见效，吃起来还很爽。但随着一个运动员年龄越来越大，体质越来越差，还能老是靠吃兴奋剂维持吗？中共就是这样，老是靠吃兴奋剂维持，这还吃上瘾了。比赛成绩一下降就吃兴奋剂，也不管身体是不是受得了，反正这玩意儿吃了就起作用。今天终于要为长久的服用兴奋剂而付出代价，身体健康急剧下降，各种毛病都出来了。面对这一局面呢，习近平有3条路。第一条路，继续服用兴奋剂，继续扩大国有制的比重，继续压制民营企业，继续加强控制，政治大于经济，安全大于民生。虽然这么干呢，健康会继续恶化，但是过一天算一天啦，只是这个时间不在习近平这一边。中国社会存在各种可能引爆的雷，债务、地产、失业、人口、信心，没准哪一天就5雷轰顶。第二条路，改革，让房价自由落体，最终停摆在市场决定的价位。人民币也是一样，不要再动用日益枯竭的美元储备来收购人民币，让外汇市场来决定，停止人民币国际化。此举呢，类似震荡疗法或者叫做休克疗法，给老百姓发行购物券，维持基本的生活，用打散的重建来改变过去40年走歪的路。第3条路，用战争转移视线。根据中国目前的军力和士气，打台湾、跨海攻打台湾本土可能会比俄乌战争还惨。中共可能会攻打离大陆很近的金门、马祖，或者在南海跟菲律宾有小规模的军事摩擦，也可能在东海跟日本或者韩国发生小规模的军事冲突。中共不敢发动全面的战争，但可能会铤而走险发动局部战争，把美国也拖进来。但不会扩大，美国也因为俄乌战争不愿意现在就跟中共大打出手。这样一来呢，至少能在国内转移关注度，还可以把即将到来的经济衰退甩锅给小规模战争以及随之引发的经济制裁。中国依靠经济发展作为执政合法性基础的日子一去不复返，可能就会采用战争，用直接的民族主义、民粹主义来支持中共的继续执政。这么做比提振经济要简单，但战争的不可预见性也是肯定的，也许能让中共苟延残喘，也许中共就因此脆断。谢谢您收看东方纵横，如果您觉得我讲的有道理，请帮助转发推荐，也请留言。如果您还没有订阅，请点击订阅键。再次感谢您收看东方纵横，我是东方，咱们下次时间再见。